心偷着咖啡，饮落去什款的滋味？爱你是我痛苦的开始，爱愈深心来愈伤悲。干爷，去阿吃中昼啊！唔系，我未枵，我咧困。嘿，拜托诶，你早起拢无食，你巴肚未枵哟？诶，你咧困下去吼，天真正放落来了。哼，咧困，做生意顶世人困不饱，这世人困来补哟，伤脑筋呢。阿爸，我看吼，伊咧醉驾咧吼，叫我困一时啊，来我看咱先食。高云啊，愈来愈唔习惯。慧凤，啊，下晡两点是，这个所在我知影，我连咪就到位，好，好。啊，你有看到无哈？拄只困到哪一只猪的啦？哦，即摆一个电话听了尔，你来看卖啊者，活到哪一尾灵的啊？哦，讲起了，我唔知变怎讲唔正好嘞。对啦，嘉义，啊，前两天拢找无你的人，你是去倒？哦，我着拄好出差几工啊，离开台北。哦，啊，那拄好，听讲恁同事迄个蔡小姐伊嘛请假呢。啊，蔡小姐伊着临时有代志，所以伊嘛请假回去厝的。哦，原来是安尼哦，我计是恁两个人，唔知有啥物问题无？你敢袂当卖常常将我甲小平两人工作伙？敢讲你一点仔拢无明白我对你的心意是？佩凤，你的心意我知影啦。嘉莹，顶阵仔我对你安尼，我并无歹意，你莫误会。无要紧啦，过去的代志咱拢莫阁讲啊，咱从重新开始。你的能力、甲你的条件，你若肯好好打拼，一定会成功的。让恁阿爸、甲两个大兄对你另眼相待。对，你放心吧。你即马对我讲这句话，我好我努力打拼，创造我家己的事业。林建哦，哎呦，阿贤啊，安尼唔好啦。恁阿妈母安，逐日咧冤来冤去哦，安尼感情会愈来愈歹啦。阿爸，免烦恼。
我甲阮只虎爸母哦，相骂哦，已经惯死惯死啊。恁就是安常常咧相骂，这袂死囝。阿爸哦，伊件代志无急嘛。恁无急的生囝，我是急的抱孙啊。我借问你，恁安逐日咧弯来弯去，要我伫当时当我就当抱你孙啊？这，阿兄啊，我跟你讲，厝内爱有一个囡仔，安尼才有成就家庭啊。哦，遐你若有生一个囡仔？阿英啊，才袂安尼出外面拍拍走啦，你知无？阿爸，这我知影啦，但是你嘛知影咧，去生囝嘛不是我一个人的代志呀，对无？对，我知啊。但是你这么赶紧转来，啊？一算，你了解一下阿英是定在外口，是做啥物生意？你爱知影一个啊？阿爸，那我呢好拍母会做啥物生意啦？伊不是甲一挂朋友。他妈母母一挂什么有诶无出头尔啦！哎，我看不是安尼哦，你爱较注意哦，无妥当哦。阿爸，阿英啊，做翁婿关心母囝，这嘛是应该。要毋过万一阿英啊伫外面一时糊涂，钱用变变去，看是管要安怎着？阿爸，你无讲我无想着呢。哎呀，阮只虎爸母诶个性哦，是有可能会用骗去呢。喂，阿伟是你哦、喔？什么代志啊？我今仔日硬要加班啦，我无法度提早回去啦。我知影，我知影啦，我已经几日敢无看到阿文啊啦，啊，不过嘛是无法度啊，我为着事业啊。好啊，卖你啰嗦啊啦，我要无用啦。丽君啊，你莫咧伤害我，莫咧责怪我好无？无论安怎，英阿妹一定要去恁家等你啦。什么啊？你要等我？喂喂，浩总，挂我的电话啊！李白。经理，你是安怎心？无啥物啦，无啦，桂芳。啊，厝的代志，即摆处理了安怎？厝的代志，我特别交代伊处理。我相信给两家啦，伊会互我消息，请你放心。经理，你有心事是？哦，无啦，无啥物。经理，我看你敢那做烦的，是不是有啥物代志需要我斗相共的？佩芳，我有一件代志吼，爱你斗相共。你讲，我想要暂时搬来你遐住，唔知你有方便也无方便？搬来我遐住？嗯，赶紧啦！啊，假使你若无方便吼。勉勉强啊！哦，不是啊，经理，我不是迄意思，我是讲，经理你常常安尼讲，我唔知要怎讲才好。你嘛知我一个人住真无伴，假使你若要搬来我遐住，安尼真好啊，咱两个使做伴啊。讲有点，嗯。哎，老婆。啊！你这大事业回来啊呢？哎，奇怪哦！啊，你今仔早回来，你是你的生意倒起来哦？呸！你这个乌啊，随咧乌白讲啥？那我生意做到偌济，啥物咧倒去啊？啊，你啊变遐济出头，你嘛讲来鼻芳一下哈。甲你讲，你嘛唔捌啦。飞弟吼，我袂外口甲你讨客，你烦恼啥？好，拜托诶，我足惊哦。好，我惊到迄个时哦，啊，拢食袂落去，暗时拢困袂去哦。哼。阿弟哦，
即马知影讲我的重要啊，吓！但是吼，我甲你讲啦，你免烦恼啦。我吼一向对爱情足专一的，我袂乌白来，袂外口讨客兄啦。老婆，歹势哦，我唔是烦恼你人安怎样，我是烦恼你钱哦，去用怪了了啦。你什么意思你啊哈？哈，你就是讲我真是安戆哦。拜托的吼，你就是咱一口推推啦，哈！阿爸给咱遐个钱哦，万不能哦，你用怪去，还免怎？哼！你当作我真是好戆哦，要怪我的钱有遐简单哦？你唔通看领的无点啦，我跟你讲，好啦，老实跟你讲吼，阿爸分给咱遐个钱，不但一角银都无减，而且哦，我搁生偌济钱啊囝嘞哦！老婆，好，你讲咱出家全部，这是真实的哦。都是骗你要创啥？我跟你讲啦，我吼甲我遐姊妹仔伴吼，安尼大家钱轻轻嘞，吼啊，互人迄个资金若无够的人吼，安尼小周转者，利息偌悬嘞哦。啥啥啥的？老婆，你即摆去做了放荡你的生意哦？我甲你讲吼，你无小心啊，你准备哦。去吃无钱饭啦，你知影无？你即摆是安怎？你一定着安尼甲我纠缠，你着安尼甲我拍七岁。我是日行一善呢，我是咧做功德呢。啥？哎呀，你做功德啊？安尼话要笑笑死人家呢？安那？你不爱相信啦？好啦，今仔日着讲吼，你偏胖者，啊你坐好，啊无吼，我讲煞吼，你就安对椅仔顶挂落来。好，阮即摆吼，迄个资金借人的这个生意哦，愈做是愈大哦。较早恁大兄甲我借遐个钱哦，哈，迄拢嘛小 case， 我哦根本无甲看在眼内。老婆诶，安尼诶，你无讲我无惊呢。你愈讲哦，我惊到死死准哦。我甲你讲哦，到时你若怪了了哦，我看你要安怎啦。啊，拄则恁咪讲我一口推推，我看你才一口推推啦。但阮就较戆哟，阮遐钱要摕来借人，阮煞袂晓甲对方的这个信用问题哦，甲调查甲清清楚楚，阮才去借人哟。你哦，啊连这点仔小常识你都唔捌，无怪你赚袂着大钱啦。老婆，我是甲你提醒啦，啊若无你用怪暗角银都无哦，你阵仔要哭就无目屎啊啦。老婆，我是甲你提醒啦，啊，若无你用怪暗角银都无，你阵仔要哭就无目屎啊啦。免啦，多谢你的家婆。无啊，你即马甲我对调调是要创啥？无啦，伊就是讲老婆阿哥。我知啦。你唔讲房间，你的你的地盘好啦，留你啦，我睏客厅啦。来我。我房间都留你啊，你甲我对调调，你是要创啥？你要安怎呢？唔是，安着老婆啊，我是讲吼，唔是啦，是阿爸。你即摆要问啥啦？伊就是讲阿爸讲的，唔是啦。阿爸是讲啥咩？唔是啦，是意思是讲我讲吼，啊就。安怎啦？啊，伊就是讲阿。哦，你今仔是安怎啦？啊，要讲哪唔讲？你是要讲啥啦？无啦，我意思是问看吼。好，啊，就不管阿爸讲的也好，啊你讲的也好，吼，我今仔足忝的，你规日一概甲拼拼出来讲的啦。我意思就是讲吼，老婆，啊你有要较早休困了无啦？你笑开个，我有较早休困，无较早休困，甲你有啥物关系？我也无甲你占着你的房间啊啦。唔知是阿爸讲的，讲伊急要抱孙安尼啦。抱孙哦，阿东，咱若无生囡仔，还是要咱抱孙，叫伊去抱枕头啊。我今仔无心情。老婆，哪啦？咱个代志你是安尼生气哟？你莫来这套啦！哼，你哦安尼较早吼，无暝无日伫咧上班啦，啊若转来到地哦，欠到看到面钱就偏落去啊！你即摆有心情啊？我无兴趣。下班，莫安尼啦。
老婆，嗯，歹势哈，我即马要来房间洗身躯，下。你咧骗笑的哈，我是面子好你咧哈，你当咩有诶无诶哈？迄是阿爸急要抱孙啦，啊无我才懒得理你呢。 你先想啥啦？无想啦。阿爸，我来洗身躯。等你啦。阿爸，有啥物代志先？今仔日阿宏敲电话找你，是有啥物代志？哦，伊就甲我讲一寡公事啦。公司？嗯。但你两个哪有啥物公司啦？阿爸是安尼啦，阿佩芳公司的经理讲要换厝。 阿姨拜托我替伊处理这件代志，阿佩芳咧替伊联络。干吗呢？阿爸，阿若无你家总共还佫有甚物代志心？阿爸，卡叔若无代志，我要来洗身躯啊。小等下，我头也未问了，你是咧走啥啦？阿爸，你到底还佫有甚物代志啦？你奇怪咧，无啊？你家己咪咧讲话时啊艰苦少？我是要问你。 秀萍的代志，你是拍算要安怎？既然你甲人发生关系啊，你得爱共负责任嘛。阿爸，我这是已经尽力了嘛。嘛是嘛，即嘛嘛只有等秀萍回来才阁讲。阿爸，我的代志我家己会想办法解决，你免听我烦恼。解嘛。 好好利啊！我好装啊啦，真歹势，下班时间打电话给你。是安尼啦，我有要紧的代志吼，要找恁苏经理啦。你敢知影伊即摆人伫咧度？甲谁咧应酬？你唔知影？我紧啦，多谢你吼，再见。 来啦，你们家等啦，真歹势哦，来再来一桌，你先坐啦，我再接电话吼。喂，哎、欸，嘿、欸。
好走哦。哎，你有什么代志？是阮经理哦。哦，经理不在家呢。虽然讲我是伊业务助理啦，啊，不过伊无甲我讲伊要去做应酬啊。啊，你从经理有啥物代志是？是公司。哦，啊，那既然是公司吼，你明仔载每上班时间你再卡来啦。啊，未啦，你别遐客气。好，拜拜。经理啊，你哪不会接炮中的电话？无啦，啊！但我最近心情无好，而且即马阁是下班的时间，我无想要接客户。无你坐坐，我来给你添水。多谢。奇怪，伊哪会知影我来遮？有一条歌，找无歌名。我用我的心唱给恁听，逼真的歌声装恁的心肝，幸福是一步一步点点来看着生命逝去光线。从天啊，要安怎来看破？人生嘛是这呢啊可怕，一条歌要唱，就爱唱好大声，艰苦是自己的命。悲情的歌，凄凉的声，点点暗示着阮的心情，沉重的脚步，甲孤单做下伴，吉他声一阵一阵伴奏，伊一声一声唱伊的歌。